我一个人谁也不求，谁也不靠，困难自己面对，遇事自己扛起，委屈累积在心里，泪水流在夜里，脸上的笑容是强挤出来的，表面的坚强是伪装出来的。不能说累，因为没人安慰；不能诉苦，因为没人心疼；不能倒下，因为没人依靠；不能撒娇，因为没人来宠。别以为我的内心强大，其实我也会害怕。别以为我生活安稳，其实我身心疲惫。我的脆弱自己清楚，我的苦楚自己明白。从来没有一个人看穿我的伪装，可以对我体谅。心疼我的人在哪里呢？不在通讯录里，不在朋友圈里，也不在我的生活里。通讯录里都是冷冰冰的名字。朋友圈了太多猜不透的人心，而生活中每个人都不容易，哪有力气去顾及他人呢？再坚强的人也会流泪，再厉害的人也会叹气，再乐观的人也会皱眉。而我不是真的坚强，也不是真的厉害，更需要有个懂我疼我的人给我温暖，把我陪伴。心疼我的人在哪里呢？除了我自己还会有谁呢？我不需要那个人有钱有势，我只需要他真心实意，懂我的不易，疼我的坚强，容我的任性，在无助的时候给个肩膀就好，在我害怕的时候给个拥抱就行。好想有个心疼我的人，不会让我吃亏受累，不会让我偷偷的流泪，把我当孩子一样宠，把我当孩子一样哄，这一生别无他求，我只希望被人好好珍藏，细心照料，妥善安保，念我受惊，念我吃苦，念我颠沛流离，念我无依无靠。我的坚强有谁知晓，那是用伪装换来的，内心深处脆弱的如玻璃一样。我的微笑有谁心疼，那是用泪水换来的，独自一人的时候哭得眼睛肿。我不是无所不能的超人，也不是无坚不摧的神仙，多想有一个心疼我的人，在我撑不住的时候接替一下，在我有困难的时候帮助一下，在我流眼泪的时候心疼一下。我不是不勇敢，我只是怕风雨中没有人给我撑伞。我不是不坚强，我只是怕困境中没有人给我加油。每当精疲力尽的时候，有委屈的时候，有个心疼我的人紧紧地把我抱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